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发生了哪些事。基隆城际转运站预计7月1号启用，6月29号开始试营运。市长谢国梁在交通处长王俊宏的陪同下到现场视察，期许如期启用，让通勤民众不用再忍受日晒雨淋之苦。因为我们7月1号要来正式的启用我们城际转运站，那我们这一段期间也在做压力测试，那我们也来看看这个所有的设施跟状况是不是可以敢让我们7月1号可以顺利的启用，让我们的通勤族可以移到这个城际转运站这边来上下车，对他们相对比较方便。第二阶段有关于商场的部分，我们也在紧锣密鼓的推动当中。我们目前在港西街搭乘国道客运公车的所有的市民好朋友，那在7月1号正式启用以后，就会到我们靠中山一路侧的一个基隆转运站，包括国道客运是在我们转运站内来做后层的一个环境空间，那在靠中山一路是未来我们公车处公车的一个停等空间。这是我们的在里面的配置路线图，包含2到5月台的话是国光客运，6号和8号月台是泰勒的1550和1558，那9号月台的话就是1070和9006往40往圆山往板桥方向，那10号月台就是1573，大家比较常排队的就是这一条路线，是往内湖科学园区。那市区公车的候车亭的部分，包含往中正、往信义、往太白庄，还有往安乐长庚医院方向的民众，就要在市区的候车亭候车。那转运站启用的时间是7月1号，那我们在前2天会先进行试营运。试营运的部分就是包含让乘客和驾驶能够熟悉这一个状况，所以大概是6月29号的时候，我们其实民众就要先注意要进来，再到这个转运站来候车。民众可以从我们中一路基隆转运站的正门进入我们转运站里面，以及从我们现阶段是原来旧火车站有一个大顶棚的一个下方有一个连通道。另外在基隆南站的部分地下的部分也有一个连通道，都可以连到我们基隆转运站。市长谢国梁上任以来相当关心交通和通勤问题，推动多项的绿色斑马线等人本交通政策。汇流新闻网最新的汇流民调显示满意度均高于60%，市长谢国梁说将继续努力来推动。因为我们还是要努力的把包括行人友善然后我们现在把交通转运要来把它做好，那我了解行人友善等大家是有一定的满意度存在的，那不过我们交通是有很多多面向的，那我们还是要努力的虚心的把所有的工作都做好。另外谢国梁也回应媒体询问的远见民调，表示会虚心以对，努力做好各项市政工作。首先对于所有的民调结果，我们都是虚心以对，努力做好我们的市政工作。第二，远见在报道中也有提到在做民调的3月份的时间是东岸事件最激烈的时候，那我们最近民调专家戴立安在5月中做的民调感觉也比较回稳，就好像昨天我们办的户外音乐会也是近年来基隆办的最多的人潮之一，那我想我们就是努力做好我们的工作不敢说怠惰，就是努力的把它做好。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不管是质询双城观光巴士的进度，双城观光巴士基隆适合吗？有没有去考量过基隆市整体交通状况？城市官销处真的在帮助城市官销吗？真的有在促进我们基隆市的观光行销吗？你知道现在基隆的店家，现在每一家店都在跟我们讲，目前每一家店的来客率都比去年低了2-3成。我们的幕僚长，市政府我们谢市长很重要的幕僚长是我们的秘书长，秘书长你重不重要？
我相信很多议员不太会质询，但是我今天要质询你。你知道你有多么多么多么重要吗？你是幕僚长，你是市政府我们市长很重要最最重要的一个幕僚长，你的各单位的执行能力不好，你为什么没有去监督呢？这不是市民之福。还是政策推广大使杨宝桢的劳务采购和代言的问题。政策推广大使这132万的预算，其实也真的看不出来是用哪一笔预算动支的。预算动支总可以拿出来跟民众、跟议员报告吧。我们2024基隆政策推广大使计划劳务采购案的契约内容完全没有提供，可不可以提供？什么时候提供？待会请处长回答。政策推广是凭其全国性媒体的政治协调经验，以类似外部顾问的形式，在外部各种宣传媒体上面推广本市的重要政策。现阶段以儿少及家庭领域为主。请问，爱与摇滚演唱会跟家庭领域有什么关系？跟儿少有什么关系？另外，政策推广大使能使原本不被基隆、不被全国关注的重大施政，让国内外看见。好，国内就算了，国外他这个现在的这个。杨宝桢他有什么能力让国外看见？基隆市议员炮声连连，市政府官销处长郭宪平也用心答询相关问题。预计引进一台双层观光巴士，那目前也正在进行当中了。那采购的金额我们是2200万，那最主要的部分就是我们在去年的10月24号其实就已经绝标了。那绝标以后，它的底盘是从欧洲运来台湾，那这算是在去年年底跟今年年初因为鸿海的一个事件，那所以说整个船运大受影响。那目前在4月底它也去运到那个我们台湾已经到港，那目前正在进行相关的一个底盘的查验的一个作业。那车体的打造目前规划是大概预定要有3个月的时间，那预计在车体打造完以后，我们还有相关的一些审验的工作。那车体打造的部分有一些细节必须要注意，我们也会去详细的去要求，包括它的骨架打造、钣金喷漆、防锈，那内部的装潢是我们的重点，那还有车身隔热等等。那我想我们会继续秉持我们这个努力的一个态度，会把双城观巴能够做得更好。那我们杨宝桢杨政策推广大使其实会积极都很一直很积极的在推广我们基隆市相关的一些作为了。那最近的他参与从5月15号来正式来担任这个工作以后，他有参与了我们这一个好运求山的一个这个记者会，那也帮我们做了很好的一个政策行销。那这个礼拜6日在市政府办理的这一个爱与摇滚还有青创市集的这个部分，他也会来帮我们做相关的一个推广好跟一个行销的一个部分。负责行销和推动基隆市观光的观销处即将被裁撤，并入市政府文化局成为文化观光局，许多原有或是新的观光业务能不能够推动得下去，或是滚动式调整转型成功，背负民意期待的市议员很关心，压力也很大。有一整年的时间，观销处活在这一种不知道明天该怎么办的状态之下，哪一个局处，哪一个单位会有足够的士气继续面对下一天，继续面对更多的工作？你连明天在哪里都不知道，这个处是要怎么样继续的经营下去？就像张志豪议员所说的，你们都没有明天了，我们现在下午4点40分，我们还有情有义的站在你们对面。未来我不知道你们会去哪里，但是希望你们记着我们在座这些议员们都是相挺你们的，包括后面的议长还有秘书长郭处长、莫代处长，其实还有我们科长们都很辛苦，在这段时间也是兢兢业业恪尽职责了。刚刚议员质询的很多问题，我想很多是市长的政策，那市长授权多少，市府资源官销处能整合多少，也不是在座的处长跟科长可以决定的。那他们也承担了这么多的质询，也算蛮辛苦。那最后我想请处长也发表一下感言，因为他也可能最后一次备询。
市政府观光及城市行销处即将走入历史，议长童子伟特地保留时间，让身为末代市政府观销处处长的郭宪平发表感言。首先还是要感谢议长跟我们在座各位议座的一个支持。我想我现在的心情是非常喜悦的，我是非常喜悦的心情。那观销处跟文化局其实就像是一对爱情长跑的恋人，那我们一起努力了这么长久的一个时间，那也对我们市政做出我自认为文化跟观光都有非常大的一个贡献，然后现在终于要结婚了。那我希望在议长跟我们各位议座的继续的支持跟指正之下，文化跟观光可以很快的诞生一位非常好的宝宝，那可以多子多孙，为基隆做更多的一个建设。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来自暖暖地内社区的山水草间及山城乡市，两位在地青年推动地方小旅行，手作艺品、香氛产业，让地方创生产业很不一样。这个菜园子啊，其实是我爸爸留下来的。那我为了不让他杂草丛生，那所以我回来之后，我协同太太把，我大概四年多从大陆回来，协同太太把这个地方打造成是一个可以喝咖啡休闲的一个秘境。那因为太太她本身做手作，她做手作编织，像我父母都是她在做编织，所以我们在里面规划一个手作教室，让她来开课，然后做更多的身心灵的体验这样。产品的话，我们这一次推出的像是按摩油，就是帮这个大家可以能放松筋骨，去做一些这个放松舒缓肌肉的动作。然后我觉得这一次就是很感谢地内社区哦，因为我们为了收集回忆，我们也做非常多的地方旅行跟地方的活动，那就带大家去从生活中去找寻一些回忆跟灵感。那今年参加地方创生的计划呢，就是透过产发处的协助，我们串联了两位返乡的在地青年山水草间，还有山城乡市。那我们串联了两位纳入我们的产业，我们把他们的优质产业加到我们的舒适产业里面，我们进行一个资范所的串联。那我们也把小旅行的内容更加的丰富。基隆市政府举办地方创生，寻找基隆 DNA。基隆跨域共生圈成果活动邀请112年执行的市主团队分享实作内容，鼓励在地青年大胆玩创意，活络地方产业。最在地的一个基隆创生的一个成果展在这边展现出来，每一个这个 DNA 都是我们基隆最在地的，能够展现我们基隆的特色、城市发展、生态、文化等等面向。我想我们大家一起努力之下，基隆创生的成果一棒接一棒，绝对会越来越好。那我们这个基隆创生的好朋友们，包括议长也非常支持我们的基隆创生的这个推动，我们可以预期未来现在是两年了，未来一定是可以越做越好。成果发表会上，市政府秘书长方定安、议长童子伟、产发处长林鼎超、文化局长江庭梅及议员陈冠宇一同出席活动，用击掌方式象征经验传承。过去几年都在返乡，他们都是基本上都是返乡创业的一些年轻人。那我想，我们地方创生的用意就是希望找到我们基隆城市发展的历史 DNA。找到我们的文化背景，然后运用这样的基础优势，让我们的老城市然后注入新活力，这是地方创生的一个主要目的。我想我们特别来肯定我们市政府包含产发处、文化局大家用心的一个合作。我想跨域的整合也包含我们区、我们那个各局处之间的横向联系，这边横向联系如果做得好，我想我们城市的发展绝对会指日可待，越来越进步。我们希望利用过去的这个环境的改造，到现在应该注入一些新的灵魂，让我们的商业繁盛，这是我们基隆共同的目标。基隆市政府为在地青年搭建舞台，现场还有青创市集，总计有25个摊位，包括伴手礼、艺品、点心及美食，让民众参观。市政府产发处做青创最强的后盾，为基隆在地青年提供资源，导入青年活力，串联 DNA， 鼓励更多青年加入地方创生行列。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高举双手，再缓缓放下，调整呼吸。
表演者气定神闲，以腰为轴，每个角度稳如泰山，转换时行云流水。113年运动爱台湾太极拳观摩赛在成功国中登场，邀请了500多位热爱太极的同好，大家以武会友，相互交流。太极拳在我们体育单项里面也是算一个大单项，他有参加会员差不多将近500位，可是前世在练太极拳，我看最少有2000-3000人以上，而且太极拳在基隆自己是一个传承很久的单项委员会。我们每年的全国的武艺，还有基隆市运动会，还有各种的活动，都有太极拳这项目。而且非常谢谢小爱爸爸哦，非常支持我们这些活动，让我们基隆市在各个早起会、各个运动场所，早上5-6点开始都有看到我们有太极拳啊在活动在练习。而且太极拳这个活动非常好，让年纪大的我们的舒展。我们的筋骨，而且包括我们的呼吸的调和，对身体健康很有益。希望我们有点年纪的都多来打太极，让我们身体会更健康。为了鼓励市民走出户外多运动，基隆市体育会举办各项运动。基隆市长谢国良相当重视，观摩仪式上，包括议员秦真、韩世玉都亲自到场，鼓励民众多参加活动。今天哈是我们那个太极拳哈观摩协会哈。今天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日子，哦，那今天专程代表市长，哦，谢国良来参与今天，哦，我们的一个表扬活动以及观摩赛，哦，市长啊，他是非常关心，哦，我们所有的运动项目的，哦，尤其是太极拳协会，哦，在这里，哦。天气真的非常好，希望今天大家都能够有很好的成绩。基隆市体育会太极拳委员会近年来参加多项赛事都获得不错成绩，体育会理事长亲自颁奖表扬，希望大家互相学习观摩。我们太极拳不分年龄，不分男女老幼，都可以认识这个太极拳，因为太极拳对我们身体健康是很有帮助的。我们有去年有得到世界杯，第一名、第三名，哦，还有青年杯得到第二名、第三名，所以不错不错的项目。我们基隆市太拳协会，很注重我们理事长很注重我们大家的身体健康，所以鼓励大家出来参加活动。不管是太极拳或者其他运动，民众只要持之以恒，就能够减缓老化，让自己的身体更健康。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没有双手双脚一样能够跳舞。也能够弹钢琴，还特地请二信中学学生上台做见证。更厉害的是，他曾经骑自行车环岛，勇渡日月潭，并且登上台湾最高峰玉山。他是7岁就因为生病截肢，失去双手双脚的生命斗士。郭维琪小姐，我跟我外公说，请你放心，我终于做到了。我终于做到了。如果没有手没有脚的维琪姐姐，她都能够不放弃，啊，然后都能够做到。你们好手好脚，还有什么好抱怨的？要好了，维琪。我非常喜欢你的座右铭，我觉得可以把这句座右铭留给同学。那好，我们先来一个接力，我说上半段，你说下半段。好的。待会你再跟同学接力，好不好？好。来，好手，做好事。好脚，走好路。由身障人士组成著名的魂障众艺团，受到救国团基隆市团委会的邀请，特地到二信高中表演，就是希望传达给学生们生命的意义以及永不放弃的精神。这就要再次感谢我们校长跟老师，还有我们二信高中这些我们学生，也谢谢我们
聋哑，有些是没有手，有些是断脚，他们在学习的过程要遇到很多的障碍，但是他们有最终的目的，就是一句话，永不放弃。所以给我们同学们等一下可以很大的启示。天官城代表市长来祝我们今天的活动顺利圆满成功之外呢，也要提醒大家，很多的东西非常的珍贵，尤其是生命，所以我们要珍爱生命，永续发展。即便在毕业典礼上，我都不太与祝福一句话，叫做一帆风顺，因为人生没有一帆风顺的这件事情。你接下来可能会有很多的挑战，会有很多的坎坷，但是各位也要看看我们今天的表演者为我们带来的启发，各位就可以体会什么叫做生命的意义价值。包括郭伟琪在内的团员们虽然都有肢体残障或是视障等问题，但是展现出来的各项精彩才艺表演让学生们看得鸦雀无声，鼓掌叫好，因为这群生命斗士绽放出来的生命光辉和永不放弃的精神也让所有学生满满的感动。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我去补水嘞，补水免出门哦。多种认证防晒隐形霜，可用明路晨报，也做得用本人的手机门号晨报。俺多种哦，比俺攀岩的角色还卡厉害嘞，而且附近还做得出接送存哦。另外，去年将满十八岁有所得经验，竟然也做得选择这家晨报。多年认证防晒隐形霜，补水不必走三关。来去国税局报税啊！即马用手机啊，就会当报税啊！新款可以帮到报税的页面完成身份查验，查看调查资料、税额构成表，也是资料背景。嘿，确定税额，税，选择纳税的方式，会当伫网络，也是柜台内拢 OK， 进步完成。轰炸！而且附件会当翕相，直接传去你网络顶头，唔免阁走国税局哦。操作简单，真便利，手机啊报税上舒适。That's all for today. I'm going to file my tax returns. Wait, you can file tax returns at home. Pick any authentication method you like to file your tax returns, via the internet or with your mobile phone. So many ways, more than the roles I can play. Attachments can be uploaded directly too. Those who turned 18 last year can file their own tax returns this year. Diverse authentication of your choice. Easy online tax filing service. Wow.对面那座山也太有型了吧！真的耶，闪电头发型耶！他们如果没有先向政府申请就开挖，被天眼照到就惨了。天眼？就是天上的卫星，卫星可以拍到的范围可是又大又清楚，而且一个月还回传好几次照片呢。任何人看到山坡地疑似违规，都可以主动通报。基隆市山坡地疑似开挖整地，请通报02-2422-3339。画面上就是基隆市政风处溪首教育处邀请到法务部廉政署、基隆地方检察署主任检察官黄冠杰等贵宾，一起来针对食品安全法令跟职安等项目进行案件实例分享与职业安全监督管理分享学习。我想市长非常的重视啊，我们孩子们的食品的安全卫生啊，那特别责成我们政风处啊，用廉政的角度来切入啊，那希望能够呢，为我们孩子们的食安的问题来做一个把关啊。所以今天啊，我们特别邀请到
我们基隆地检署的黄主任检察官啊，就相关的一些采购法令啊，还有一些可能食安的一些法令啊，来跟与会的这些校长主任们啊，来做一个交流。代表市长来感谢哈，我们廉政署跟地检署这么重视我们本府的食安廉政平台所推动的各项业务。那我想教育处的立场要感谢我们政风处李处长哈，特别办了今天这个讲习，教育处只是协办的哈，但是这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啊。另外，治安的问题啊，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课题啊。如何避免啊发生治安的问题啊，我想也是今天我们课程的一个重点。那最后呢，就是有建议，就是说日前啊，我们社会上发生一些治安的问题啊。那当我们校长或我们主任啊面临到这样的一个食安问题的时候呢，要怎么样审慎的来做一个处理啊，我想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啊。今年也推出了食安三件，我们包括说提高我们学生的一个午餐的一个费用补助，然后引进 HACCP 的专家入校辅导，我们要让我们的午餐的工作者，包含说我们的午餐秘书，还有我们也聘足营养师，午餐秘书的一个待遇也要酌予增加哈，然后包含我们的这个厨房的厨工哈，我们也要让他们能够待遇改善，也要留住这些优秀的厨工。我们一切一切的作为，都在于要提供给我们的孩子一份安心、健康、营养的一个午餐。学童的午餐食品安全是社会各界讨论的焦点。基隆市政府期许各单位共同齐心努力，来打造最坚实的食安环境，让学生午餐吃得开心，家长安心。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知道基隆市政府各单位正在推动哪些重要政策、大型活动或是社会福利措施吗？关心市政，这回来节目特别邀请了产官学界来讨论各项政策最新发展，也欢迎民众表达意见，让市民可以快速掌握基隆脉动。欢迎锁定每周三晚上九点基隆第四频道，关心市政，这回来。都停满了，那就随便停好了。陈川，你这样停车违规哦。机车停放合法，骑楼停车空间只能有一列，并且停车方向必须垂直道路。另外，必须保持1.3公尺的行人空间，这样才可以兼顾到机车族停车以及行人通行的权益。行，快点。另外，地上贴有脚丫子的绿色地贴禁止停车，警方会严格取缔。绿脚丫主要就是要提醒，不可以将店面杂物、盆栽、机车放在绿脚丫上面，让行人甚至行动不便的朋友们能够方便通行。投资标股，迈向财富自由，欢迎你，让我带你走向成功。哦，跟着老师就赚了10万哦！我刚赚到人生第一桶金啦！注意，这边有个新的投资标的，50万包你吧，只有10个名额。我要加。网络投资陷阱多，稳赚不赔是诈骗，欢迎拨打1-5反诈骗专线查询。